我看到这篇文章，叫创业者李梦这个账号发布的，它的题目叫“反对买华为手机的国人是什么心理”，看完就明白了。然后呢，他首先说什么呢？首先说这样说，华为作为国内首个即将超越美国 iPhone 手机的品牌，在通讯设备与信息领域方面领先世界的品牌。这样说的首先他说的对不对啊？那么我们不再评论，大家呢可以看看原文。那么我先亮明我的态度，我的态度就是反对购买华为。注意，我说的是反对，反对的意思是说我是有态度的，我是反对购买华为的，我可不是不同意购买华为。不同意意味着什么呢？你是弃权，你没有态度，你就是弃权，放弃权利。我的态度是反对。为什么要反对购买华为手机？有两点。先说第一点，手机是什么？手机就像一个人的奶罩，就像一个人的内裤，它是个人生活用品，是个人隐私的一个延伸，是人的什么呢？思想意志和身体的延伸。它不是一个什么呢？不是一个忠诚测试的这个工具。这是说到我们第二点了。第一点说什么？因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是一个个人生存物品，是个人的意志和身体的延伸，别人无权来决定。就像你的手指头，什么时候剪手指头，什么时候剪手指，什么时候把头发剪短，是个人意志，是在处理个人身体和思想的一部分，其他人是无权制着的，包括华为。现在呢，华为构造了一个态势，一旦你不购买华为，你自己就是王八蛋，就是汉奸，你爸爸就是卖国贼，你爷爷就是鬼子的翻译官。一旦你不什么呢？你不购买华为，或者说你不愿意购买华为，一家三代都不是东西。所以我是反对，因此我是反对购买华为的。另外一点就从这一点，你不购买华为，你自己是汉奸你爸爸是卖国贼，你爷爷是鬼子翻译官，那么你祖孙三代都不是东西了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说什么呢？现在这个态势就是华为成了忠诚测试的一部分。大家知道什么叫忠诚测试吧？比如说选举的时候，我们国家都知道等额选举，这其实就是一种忠诚测试。一旦你不选，你就是不忠诚。华为不是忠诚测试，我们选总统是不是？选主席，我们是判断你是否忠诚于党，是不是？这个做忠诚选举、忠诚测试，我们觉得是无可厚非的，是不是而且历来都是这样的无可厚非的。你华为凭什么当做忠诚测试呢？我们通过法律表决的时候，我们都99%通过，为什么不留100%通过？因为是保证我们的通过的法律是可信的，所以我们不100%通过。我们可以做100%通过，当然可以，这就是我们忠诚测试。你华为算什么？你华为凭什么当成忠诚测试的工具？首先，这是第二点，我反对购买华为。因为什么呢？华为把自己和这个忠诚测试绑定在一起，这是不对的。然后呢，现在华为什么？它其实已经侵犯人的身体和人的思想了。这就是说我们第一点，为什么用华为？这是华为的手机它不只是一个手机消费品，它实际上是什么呢？是人身体和意志的延伸。就相当于我举个例子吧，我们的手指甲长了，我们会剪指甲，是不是那么我们的头发长了，我们会把头发剪短去理发，是不是那么这是我们处理，我们买什么手机就像处理我们的长的手指甲、长的头发一样，什么时候去剪手指甲，什么时候去把这个头发剪短，这是个人意志的一部分。你华为只是一个手机，
你无法强迫人家去购买华为产品，就像你无法强迫人家去什么呢？什么时候去剪指甲，什么时候去理发一样。你华为不能规定你周一必须得剪头发，周二必须得什么呢？剪指甲，这是不对的，这是个不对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什么呢？这是当人们用这种个人生活物品处理自己身体和思想的延伸的时候，他有权利选择一个什么呢？他认为合适的产品，比如说那个指甲刀，你华为不能通过宣传操纵舆论，强迫人家买华为牌指甲刀，买华为牌的理发器。这就是说我为什么反对这个东西是不对的一点我们说了，再重复一下一点什么呢？这种华为这种手机产品是个人生活物品、生存物品，是人的身体和意志的延伸，是消费者本人或者说中国人是有自我决定权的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华为不能充当忠诚测试工具。我们有专门的忠诚测试工具，华为不是。华为甚至和这个忠诚测试工具它不沾边，它只是在什么呢？舆论宣传上试图和这个忠诚测试工具绑定。好，再多的不合适说了我们先说这么多，谢谢大家。